政府为了守护这场作业安全的决心，同时宣示今年将持续加强营造甲金属制品等各风险行业的劳工安全。劳工局6号启动大台南春安联合检查，商务市长吴伟霆嘛前来中共结果关电厂关心。市长强调，劳工背后拢代表一个家庭。虽然去年职业灾害已经减少1/3，不过也是要拼零死伤作为目标。每一个人、每一条生命都是非常宝贵的，所以说我们治安的要求没有最好，只有更好。当然，如果能够达到0死亡率，那是最好。但是目前为止我们还有很大的努力的空间。我们从27人死亡降到18位，我们还会持续的努力。那受伤的当然也蛮多的所以我们希望不管在职场里面工作，死伤都是不应该发生的。所以说我们希望说，透过不管是安慰家族，不管是安全卫生家族，或者是这个其他的许多跟我们厂商跟管理阶层的合作，都希望对劳工安全来做最大的保护。根据了解，今年春安联合检查总共检查16间事业单位，有违规冇停工的，第一天开出75万的罚单。那我们今日联合检查共计有违规事项39项，其中停工有5次，预计会裁罚到75万元、75万元。事实上，裁罚钱不是重要的，是要让大家共识，治安是非常重要。尤其是特别跟我们说，我们一定要最近要急着勤走、密集的走去做辅导的部分，因为大家年关到了都会赶工，这是大家所共识的。所以今天的启动不是启动就结束的，启动以后我们会跟南区、跟南科共同更密集的在春节之前，会密集的走动式的这样的一个检查辅导的部分，这样做报告。会中中共公司被认为劳安检查是咧查水表，感谢政府的稽查辅导。那原来厂商认为这边好像在查水表，很有疑虑啊。后来在这辅导之下，本来从4家，现在越来越多家，现在已经到7家去申请这些作业，这是良性的。另外，我们公司也推动一些那个，比如说主动性、被动性指标，还有我们公安资讯的及时化的作业啦，这有助于强化我们整个公安管理作业。那当然，我们这是一个高风险作业的区域的，特别是对一些吊挂的安全或堆叠的安全，或者是肩胛这些事情，在劳工局的指导下，其实这一方面我们还有很大努力空间。也希望不管是市长或是劳工局或是我们的劳检处，都给我们大力的协助跟支持。6号开始的春安检查将持续到2月10号，为期5礼拜，共同守护劳工平安好过年。今日新闻，古文吉何乔邦采访报道。